大家好，我是怪修禅。这个视频呢，咱们重点点评一下利讯精密、方大参数、万通智控节奏怎么把握，技术分析仅供参考，不错也买卖依据。首先呢，再一次强调和声明，修禅呢不推荐任何个股，不推荐任何金融衍生产品，不推荐任何理财方式，也没有任何助力。所有的分享点评只作为技术交流、经验分享，不作为买卖依据。好，为什么呢？因为在我看来啊，一，修禅无法对任何人的盈亏负责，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市场当中最核心的，最终决定你最终的盈亏的，只有一件事情，它是具有唯一性。什么呢？就是你个人对市场的驾驭能力，你的操作水平的高低。除此之外，其他不管是运气也好，还是说是参照一些市场的一些声音或者是观点也好，它都是一时的。那么举个简单例子，像湖北能源。前面呢，用三线操盘的一个维度，在这个节点呢进行跟踪点评，点评的节点呢，当时是符合三线操盘的拐点，拐点之后找买点。如果按照方法的一个视角来讲，好，这是完全可以干嘛呢？完全可以从后面的走势来去看待，一笔短线的低吸高抛的盈利，十三不破可低吸，又是一次短线的可盈利的一二三。但是呢，当他用三线操盘的一个视角来去看待，一旦处于不能搞的范围之后。处于不能搞的范围之后，你能不能及时的离场？你能不能做到不去在高潮之后去追，不去在高潮之后去追，不去在高潮之后去追？而且的话呢，如果说每一次都是以低吸的视角，或者贴五均或者贴13天均线低吸期的一个视角，但是呢，后面一旦转化为不能搞了，及时的离场，那么呢，风险是可控的。而且的话，长此以往，只要风险可控，那么就能够长期生存下去。这样的话呢，机会是试出来，风险是赌出来的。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案例，为什么呢？每一次总会遇到有的鬼友的话呢，列出像同城新材，好，列出呢，在这样的一个节点的话呢，自己没有勇气或者是没有胆量，按照一定的方法或者说没有采取一定的策略去应对或者是去尝试，但是呢，哎，涨上来一二三四四连阳之后，这个位置关心能不能追啊，能不能再去买啊？这样的误区的话呢，久而久之，它一定是非常非常有害的，就是呢。任何的一个交易系统，它都是有一定的成功率的。在市场比较强势的环境里面，成功率接近90%，甚至达到95%，它都是非常的平常，并不罕见。但是呢，如果市场整体来讲偏弱势的情况下呢，它的同样的买卖程序、同样的交易系统，它的成功率就没那么高。没那么高的话呢，这是市场的豁然率，就是概率层面的一个因素所致。所以说呢，核心在什么环境下适合重仓，什么环境下适合轻仓，仓位管理、风控管理。然后呢，买卖程序下的一种风控的一种，就是买卖程序能搞不能搞，退出机制、进出机制，这是非常重要的环节。所以说呢，对于更多的粉丝朋友来讲，希望呢，如果真感兴趣呢，希望大家还是认认真真的，一丝不苟的，把一个自己感兴趣的或者适合自己的方法能够学精学会，然后呢，从不熟练到熟练，从熟练到精通，然后呢，不断去练，而不是沉浸于为了交易而交易。好，那么咱们来回顾到今天的视频当中，例如像立讯精密。好，那么像立讯精密这一只个股的一个表达，其实咱们跟踪的一个视角是什么呢？前面表达的节点，第一，它在140天均线下方之前，它是用咱们三线操盘的一个思维逻辑来交易系统来讲，它是处于不能搞的范围，不能搞的范围就不搞嘛。但是当它出现五均上穿140天均线。然后的话呢，MACD 上行轴13天均线呢，虽然说还没有上穿，但是即将上穿的时候，咱们讲到它可以作为一个跟踪的视角，作为观察节点。如果说想要去参与，用什么视角呢？例如下方低点和低点相连，这是咱们前面讲的一个方法。低点和低点相连，这个趋势支撑是可以把这个趋势支撑作为一个原则的防守位，或者是作为一个原则位。如果说后面呢走势破了，如果说有在这样的节点有尝试的，那么后面向下破了怎么办呢？含泪斩马谡，也要离场。放弃，这是一个风控的一个视角，风控的一个应对和策略。如果这个位置呢还持续走强，当前的话呢，五均、十三均都是分别上穿140天均线了，MACD 呢保持强势状态。后面的话呢，它要是能够沿着五均线的爬升，那么就属于持股嘛。后面呢，按照交易的这样的一个口诀来说呢，五均不破可持有，偏离五均可减持，十三不破可低吸，五均十三齐上走，方向不改不换筹。那么呢，用咱们三线操盘的一个方法，前面呢看到有粉丝留言说。自己呢，听了，坚持每天收听，已经听了有半年多，很长时间了，也有很大的一个收获。
不过，尤其是对三线操盘来讲的话呢，经常听到，哎，什么条件是卖点，什么条件的话呢要防范，但是买点呢没有听清。其实咱们有专题的视频，有讲详细的讲到过买入的方法啊。那么结合缠论的维度来讲呢，就属于利用缠论结构的5分钟的三点买点和30分钟级别的二点买点来去把握，这是咱们前面结合缠论结构的。如果说不结合缠论结构，单纯用均线，那么呢拐点之后找买点，买点的话呢贴5均贴13天均线。但是呢，如果后面一旦破了114天均线收不上来了，那么它就是一个离场的条件，它就是一个有能搞不能搞嘛，转化也不能搞。按照禅师的一个视角，有一个这里面呢，是一个理念的问题，什么呢？拐点买点，那么哪怕是咱们近期所学到的禅师的均线系统来讲，它也只有清晰的一类买点和二类买点。但是呢，在处于一类买点好，二类买点出现了，后面呢一直上涨，一直上涨。这个过程中，它的一个应对只有一条持股而已。但是呢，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一类买点没买，二类买点也没买，后面上涨的过程当中能不能买呢？是你看你是不是按照这样的一个方法系统了？如果按照这个方法系统来讲，买点就买，不是买点就不买，然后呢持股就是持股不。如果说在这个过程当中，那么呢它就不是就是呢按照一定的方法论来讲，就像两个人下象棋，按照一定的游戏规则来，马走日，象走田。但是有位朋友说，我马不想走日，我就想走直线，这就没办法交流了吗？好，这是利用精密。也就是说呢，当前对它的一个跟踪视角的话呢，今天量能半天的量能就已经突破昨日和前天的量能，结合下午盘呢，应该是属于放量的，明显放量。明显放量的话呢，那么对应的从日线的一个视角来讲，只要站在5均之上，沿着5均线的爬升，它就可以作为持股的理由。如果没有的话呢，那么肯定不在上涨过程中去追，没有意义。而且的话呢，长此以往这种习惯是非常有害的。好，这是流行精密。那么呢，如果说用，缠论结构的一个视角来讲，这是一笔上一笔下，当前还属于一笔上的延续。后面如果说什么时候出现新的，如果说手中没有的，然后呢还自己又比较看好，等待新的一笔下出现底分，然后的话呢，这可以把它做。如果说连前面高点都不接触，它是属于30分钟的二三类，可以把它作为三类买点去对待。好，如果说和前面接触的话呢，那么逐渐一个30分钟中枢，然后呢期待向上离开段。那么也是可以作为买点去对待的。好，那么如果用均线的维度来讲的话呢，那么这样的节点呢，如果说经过一波明显的上涨，那么看它后面贴5均或贴13天均线。但是呢，再往上的话呢，要把140天均线作为一个原则的防守位，破了离场不用纠结，不用参考任何人的，哎，你怎么看，他怎么看，其实是方法系统下的执行与应对，唯一的就是自己对于方法有没有完全理解。好，这是立讯精密的一个态度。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放大参数。放大参数的话呢，咱们要讲的细致一点啊。首先呢，咱们从大的角度来讲，这个观点其实大的结构啊，它的不会因为一根阴线、一根阳线而改变。大的结构呢，从5块2毛3，它是一个日线级别的这样的一个中枢，然后呢向上离开段。离开段的话呢，当讲到呢，这是一个日线级别的这样的一个中枢平台。好，从更大的一个时间视角来讲，这是一笔下，一笔上。咱们前面讲的这个节点呢，如果说这个位置回落下来，前低不破，出现底分，如果是强底分的话呢，它属于30分钟级别，可以把它作为30分钟级别的二类买点去对待。这个二类买点之后的话呢，对应的后面观察它能不能持续走强，量能各方面能不能共振。如果说能够共振的话呢，不排除，那么呢直接这样去走。但是如果说后面的力度跟不上来，在前高附近又承压了，那么完全可以作为一个比中枢，30分钟中的这样的中枢来去看。如果再往下，它与它有背驰，然后的话呢，日线的线段下内部有比中枢，然后呢有30分钟走势中枢，它与它有背驰，然后呢出现这样的强底分，对应的日线级别的三点买点，不破前提呢，只要不破前面的这样的一个中枢上沿，它的一个走势结构呢，参考刚才前面呢咱们讲的像通通信才是如出一辙嘛。那么如果说这个位置对应的它的剧情是什么呢？它的一个剧情是向下，是没有走出来之前啊，这个位置讲到呢，如果说向下破了前面低点，破了前面低点的话呢，同样的在140天均线附近获得支撑，然后出现强底分，这是一个日线的线段下，线段内部的话呢，日线线段下这个位置和这个位置它有这样的背驰结构，就是出现这样的一个结合 MACD 来讲，出现一个价格给新低了，MACD 不给新低，然后的话呢，出现底背离共振，这个位置的话呢，它是日线的线段下不破前面的中枢。上沿日线中枢上沿也是可以把它作为日线级别的三类买点来去应对的，只不过日线级别的三类买点是不是一定能走强，取决于后面地域跟嘛。
继续，量能有没有配合？然后的话呢，它的走势是不是不断的按照强势的方式进行推演或者进行发展的，咱们不断去跟。然后呢，咱们这是大的级别，就是从日线视角。那么我们当下的话呢，再用5分钟的维度来去看待。5分钟视角的话呢，其实对应的咱们前面对它的一个节点，因为在这个位置的话呢，咱们提醒过一次高抛的节点，就是低吸高抛。这个位置的话呢，也提醒一次高抛的节点。这个高抛节点的话呢，对应的一个方法论是什么呢？前面如果说没有应对的，这实际上用更大的视角来讲，这是13.68块作为一类卖点回落下来反弹上去，反弹上去的话呢，对应的它就属于二类卖点嘛。如果相比于前面的高点来讲，反弹不突破前面高点就属于二类卖点的一个视角，如此而已。好，这是那么从5分钟的维度来讲的话，当前的一个节点在什么那个阶段？从13.68以来，它是一个5分钟的趋势下跌，这是咱们前面讲的多次9.43作为趋势背驰，5分钟的趋势背驰一类买点。好，那么当前呢，从9.43的位置呢，这是一个5分钟的盘整上。好，那么当前的话呢，这是5分钟的线段下，5分钟线段上，5分钟线段下，当前走的在5分钟线段上。那么当前观察呢，和前面低点接不接触？那么这个位置呢，如果说反弹始终和前面低点都不接触，那么还是5分钟线段下、线段上、线段下，后面呢还是会向下拐头的。这是一个大的线段下，如果接触的话呢，那么对应呢，它也是一个5分钟的中枢，而后呢，依然防范的是5分钟中枢阻力。如果说不能突破前面高点，防范的是正向走离开段。等到正向走离开段的话呢，如果它和它有背驰，那么离开段它就会形成新的5分钟背驰的一类买点和30分钟级别的二类买点相结合、相吻合。好，这是推演的一个视角。那么这个位置什么情况下可以走强呢？那么它是需要去跟的。这个跟的话呢，这是一个5分钟的盘整上，这是前面呢是一个5分钟趋势下，5分钟盘整上。这个位置呢，后面会不会给出5分钟盘整下，还需要去跟。那么我们来看更细节，更细节的话呢，那么我们来看这一段，前面低点是什么位置呢？前面低点的节点，这个位置，我们来看，它是10.3的位置，10.3的位置，今天最高呢10.28。那么下午盘看它能不能接触10.3，如果不接触的话呢，它是最弱的表达，冲高之后还是会回落的。如果说呢接触，那么呢它这个位置它是可以组建一个5分钟中枢来去看待，从11.53的位置作为一个观察点来看。好，这个位置呢它是一个5分钟线段下，这个位置是5分钟线段上，5分钟线段下，这个位置是5分钟线段上。如果接触，那么这个位置是可以组建一个5分钟中枢的。5分钟中枢的话呢，那什么情况下可以进一步走强呢？这个节点它是一个更小级别的，是一个日线级别中枢。如果说呢后面向上接触的同时带量，而且呢力度比较强，直接越过去，越过去之后的话呢，那么相比较来讲，这个力度远远的大于前面这个位置的力度。那么1分钟向上离开段走的比较强，可以期待一个1分钟第二个1分钟中枢，让它再向上，就是这个5分钟的线段呢走的更强势一些。更强势一些的话呢，在这种情况下，后面的话呢，这是5分钟的线段下、线段上、线段下。好，如果说以9.88作为一个观察点来讲，不排除如果强的话呢，这个位置首先要该强的时候一定要带量，然后呢，和它无背驰。如果说这个位置力度更高一些，那么后面呢，哎，5分钟线段下不破前面低点，它是甚至可以走反向运动，走反向的5分钟大的线段上。就是呢，强和弱不是说，哎，用缠论视角，就是对于缠论一，诟病比较多的，也是呢，完全没有真正的深入去理解的。会说呢，在任何一个节点，它都有向上、向下和横盘的可能性。那么有什么用呢？说跟没说有什么区别呢？我就想知道未来是不是能涨，是不是能跌。这种思维的话呢，还是建立在一种上帝式的一种思维，满足什么条件未来就一定涨。其实不存在这样的一个理论，不存在这样的方法。就是市场本身就是一种有规律，这是一种列出呢，哎，价格围绕价值波动啊，或者是具有一定的周期性啊等等。但是呢，市场本身一种无常的必然性和偶然性又是统一的。那么讲到这一块的话，就但是它有什么用呢？取决于观察节点不同。就是呢，这个位置它如果说想要按照更强的一种方式去推演或者去发展，那么接下来它在什么节点需要加速，需要放量，需要有这样的一个配合，这是密切观察的重点。如果始终没有这种方向，虽然这种可能性一二三都会，就呢都做出完全分类和推演，但是呢量能没有，然后呢向上的力度始终没有起来，而且呢也没有越过前面这个位置拐头了，那么呢好，上面这样的可能性被排除了，这是走的过程当中逐一去排除的。排除过程呢，哎，向下，那么对应的，如果说用
最小级别的视角来讲，那么呢，根据自己的操作级别，如果操作级别符合，那么是不是可以做先做高抛低吸呢，或者是低吸高抛呢？这是不同的一个结合走势结构和强弱的变化来采取应对的策略而已。好，那么这是如果同样的这个节点的话呢，如果说按照最强的方式去推演发生，那么呢，它出现一分钟的三类买点的时候，那么呢，是不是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一分就是只是一分钟的级别的买卖点，只适合盘中做 T 或者是低高抛，五分钟的话呢，只是偏短线，三十分钟的可能是波段了，如此而已。如果这个位置对应的好反弹和它接触了，但是呢力度没有足够强，那么等一个五分钟的回落，这个位置做一个五分钟中枢，回落过重呢，一旦和它发生背驰，那么对应的它就是一个新的机会点嘛，如此而已。好，这是大的一个结构来讲，这是日线。刚才讲到，那么用小的结构来讲，当前观察的节点，其实它当前已经呈现了一个底分了，就是别看就是临近三根 K 线啊，昨天最低呢是9.89，然后前天最低呢是9.88，别看这一分钱，这一分钱管什么用呢？这一分钱的一个用途就是它的啊没有，这个位置包含的，好，就是呢。在昨天的最低呢是9.89的位置，然后呢前天的最低呢是9.88，也就是说呢它被它包含，被包含的话呢可以做一个处理嘛，做出这样的一个包含关系的一个处理，处理过之后呢，其实今天是突破了昨日的高点，这个节点呢处理过之后的话呢，其实对应了它是可以把它作为一个底分来去看待的，但是呢底分看强是弱，如果说是弱底分连五均都上不了，用五分钟的结构来讲的话呢，连10.3都越不过去。用均线的角度来，你连五均都上不去，那么是个弱底分嘛？弱底分的话呢，那么就不能太冲动。如果说呢，哎，今天是属于这样的量能明显放大的，然后的话呢，哎，把五均牢牢的粘上去，粘上去过之后的话呢，那么这样的做法就可以继续走强了嘛？这就是从不管是从日线的维度，还是从五分钟的维度，就是不管从大从小，你都能够把它完美的结合起来。这样的话呢，应对就有一个立体化的一个视角。好，这是放大参数。那么我们再来看像万通智控。万通智控的一个表达的话呢，咱们在前面对它的一个视角是用来做短线的一个维度啊。这个短线的维度呢，指的是，例如它是属于汽车，电子方向，胎压检测汽车电子方向这个位置呢，讲了一个经典的技术模型。这个技术模型是什么呢？可以把它作为列出呢，可以前面的作为一个五分钟中枢，然后的话呢，一口气上去回落，只要不破前面这个中枢的上沿，它可以催生出五分钟级别的二三类买点的一个重合，所以说呢，当时讲到回落可能会存在短线的机会点，反弹上去的话呢，见好就收，这是当时的一种跟踪视角。而且呢，如果说结合咱们近期所学到的一些知识点和方法的话呢，下跌，底背离出现过之后呢，这个位置回落，其实量堆呈现的话呢，那么用短线的一个视角来讲，其实已经随时准备兑现短线的一个盈利了。好，这是对于像立讯精密、方大参数、万通智控的一个表达。那么节奏怎么把握的话呢，还是按照方法来，不管说你是遵循均线的一个方法，还是按照缠论买卖点的一个方法视角，一定要按照一定的方法来。那么如果说你想买的时候，多问问自己，它是买点吗？它是什么级别什么类型的买点？如果说对应的买入过之后，它现在是不是还处在能搞的范围之内？如果说一旦转化为不能搞的，及时退出。一旦达到某种级别的卖点了，你要不要去应对？这才是正儿八经的核心中的核心。但是呢，绝大部分散户的话呢，一根阳线两根阳线上来，自己呢就忘了方法了，忘就是陷入一种情绪的冲动当中，一根阴线两根阴线下来呢，就忘了应对的视角，就是呢，要么大喜要么大悲，要么沉浸在冲动当中，要么沉浸在这种悲悯或者是沉闷当中。所以说呢，不管涨跌还是保持平常心，当前的话呢，短周期这种当前只是一个3500点附近的一个震荡，五分钟中枢的一个组件，3560点的位置还是一个重要的观察点。就是呢，当前短线的反弹的话呢，空间有限，但是呢，这个位置值不值得参与，能不能参与，取决于你的操作级别，取决于你对于方法的驾驭能力，取决于你操作的管理，而保持平常心非常关键。好，这是咱们今天讲的内容，喜欢的朋友记得点击关注，欢迎积极的留言点赞。好，再见。